Yeah, OK， 这是周拉说新闻。最近在网上有很多事情发生，周拉也不能一直坐冷板凳，用我最擅长的说唱说点实话，不说出来这口气肯定咽不下。我也获得诺贝尔文学奖没错，但是他们家的萝卜怎么惹到你了？难道是水土好吃了就能够长高的了吧？这到底是谁在造谣？要遇到永远都是我们中国的儿，苍井空是谁的我不说你知道的，地质日货那么说明你爱国，理性的同胞们可没犯什么错。 iPhone 5大陆12月上市，如果拿着它出门肯定有档次，这下我也又开始了一场恶搞，恶搞一些经验，但是是否已准备好？我上一个女孩闯了一个大祸，碰瓷竟然是救济孩子的耳朵，这种行为也让所有人都看不惯，事情一出现还敢让孩子去幼儿园，最近不是这个婚变就是那个分手，你的这本事情真让人看不透。如果是真的希望他们以后幸福，如果是炒作这手段佩服，因为一位男记者离奇自负，原因已经调查清楚，是因为女人她无法忍受女员工对她的性骚扰，可是如果嫂子反正我解释不了。网上的事情真是无奇不有，有的时候我也说不清啊。You know， 周拉说新闻每天都会进行，随时间段它会送来最精彩的内容。当然也要锁定酷溜网，这里会让你无法想象。Yes。